Hello，大家好，很高兴又见面了。我们每天看起来都很忙，其实呢，在不知不觉当中，一些小习惯正在偷偷地偷走我们的时间和精力。那在今天的 podcast 当中，我就会跟大家分享7个非常常见的坏习惯，以及一些小方法，帮我们慢慢的改变，让生活过得更加有意义。如果你想第一时间看到我的视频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打开小铃铛。那今天视频的文本和词汇列表呢，我已经放在我的 Patreon 上面了。如果你想要更多的中级水平的学习资料的话呢，你都可以在我的 Patreon 上找到。那在今天视频的最后，我还是会跟大家一起回顾在今天视频当中出现的一些有用词汇。那下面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 podcast。现代人总是感觉时间过得飞快，但回头一看，好像什么有价值的事情都没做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生活中有哪些行为其实就是在浪费生命，而我们又可以怎么改变？第一，拖延症，明天再说吧。先来说说拖延症，我相信很多人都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明明今天就可以完成的事情，结果自己心里想着，算了，明天再说吧。可是明天往往变成了下周、下个月，甚至最后干脆不了了之。比如有人想报名一个健身课程，但总是觉得课程反正一直在那儿，下周再开始吧。结果1年过去了，还没有去报名。其实如果我们一直拖延，真正浪费的不是1-2个小时、1-2个星期，而是整个人生的机会。与其等到未来自责，不如现在就开始。你完全可以把一个大目标拆成几个小目标。比如想读一本厚书，就先每天读10页。想锻炼身体，就先从每天10分钟散步开始。小步子走起来，才不会让我们掉入明天再做的陷阱里。第二，沉迷手机，刷着刷着一天没了。第二个浪费生命的黑洞就是沉迷手机。我自己也有这样的坏习惯，原本打开手机只是想看看时间，结果点开消息，再随便刷2条视频，2个小时就没了。等你反应过来，天都黑了。说实话，手机里的世界很精彩，但它并不会替你过人生。真正有价值的时光，往往在屏幕之外。你可以给自己设一个小规则，比如吃饭的时候不要看手机，睡前半小时把手机放远一点，或者干脆设个计时器，限制每天玩手机的时长。你会发现，当你把这段时间拿回到现实生活里，能做的事情其实多得很。第三，总是宅在家，越待越没劲。再来说说宅。现代人很容易陷入一个习惯，下班、放学回到家，往沙发上一躺，打开电视就是1个晚上。短时间这样没问题，
但如果长期不出门、不运动，整个人会越来越没精神。其实出去走一走，并不一定要很复杂，就算只是去楼下便利店买瓶水，或者和朋友约个散步，都能让你换换心情。运动也不一定非要跑马拉松，简单的伸展、快走、瑜伽都能让身体轻松很多。你会发现，当身体动起来，心情也会跟着变好。第四，吃的随便，快餐代替一切。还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地方，就是饮食。很多人忙起来，就一顿又一顿的外卖凑合，结果吃得快，身体也越来越疲惫。当然，我们不可能每一顿都做得很精致，但偶尔花点时间自己下厨，其实不难。哪怕只是一碗清汤面，一盆炒青菜，也比长期依赖快餐要健康。自己动手做饭，不仅能控制油盐，还能让你对吃这件事更有掌控感。慢慢的，你会发现，这也是一种对生活的尊重。第五，停止学习，停在原地。有些人觉得毕业之后就算是解放了，不用再学习。可现实是，社会变化太快，如果我们停止学习，很容易停在原地。学习不一定要很功利，比如一定是和工作有关的考证、进修才叫学。你完全可以读一本你喜欢的小说，或者学一门新的乐器，甚至看看纪录片。哪怕每天只有半小时，只要坚持下去，积累的效果会让你惊喜。最重要的是，这种学习让我们保持好奇心，也让生活更有趣。第六，过度焦虑，担心太多。有的人总是担心未来，怕自己丢掉工作，怕自己陷入贫穷，怕自己一事无成。结果想得太多，什么行动也没做。这样下去，生命其实被焦虑偷走了。如果你也常常焦虑，可以尝试一些小方法，比如每天写下3件你做过的小事，不管大小，只要完成了就写下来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其实自己比想象中更有掌控力。另外，试着让自己专注在今天能做的事，而不是未来可能出的问题。活在当下，才能真正感受到生命的分量。第七，抱怨不停，消耗能量。最后一个就是总爱抱怨，工作太累，老板不懂，生活不顺心。这些抱怨一开始可能只是发泄，但如果天天抱怨，反而会让自己陷入负能量的循环。不如换个角度想，与其抱怨，不如行动。比如你觉得工作没意思，那就尝试在业余时间培养一个兴趣。觉得生活枯燥，那就从每天写下几件让你感到开心的小事开始。学会感恩和发现生活的亮点，会让你更容易保持积极的心态。
今天呢，我们聊了7个非常常见的浪费生命的习惯，正因为它们太常见了，所以常常被我们忽视。生命很短，我不希望某一天当我们回头看的时候呢，发现自己还停留在原地。那从今天开始慢慢做一些改变，你真的会发现生命其实是可以更加有意义的。下面呢，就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在今天的视频当中出现的一些有用词汇。干脆，第一个意思，形容词，形容一个人做事说话不拖泥带水，很果断。他说话很干脆，从不浪费时间。第二个意思，副词，表示既然这样，那就干脆的意思，提出一个果断的替代方案。既然下雨了，我们干脆在家休息吧。不了了之，事情没有解决或完成，就这样放下了，没有结果。他的旅行计划因为工作太忙，最终不了了之。很多人立下的新年目标，最后都不了了之。陷阱，原本指为了捕捉野兽而挖的坑，比喻用来使人上当受骗的圈套，泛指不容易摆脱的困境或麻烦。这些广告看起来很吸引人，其实里面隐藏着消费陷阱。他一不小心就掉进了对方设下的陷阱。沉迷，过分沉浸在某种事物中难以自拔，常用在不好的习惯或嗜好上，比如沉迷游戏、沉迷网络。他因为沉迷游戏，学习成绩变得很差。许多人沉迷于社交媒体，浪费了大量时间。解放，从束缚或限制中获得自由。那首歌让人感到心灵得到了解放。长假一到，学生们好像彻底被解放了一样。功利，追求利益和实际好处，常带有现实算计的意味，强调眼前利益而忽视长远价值或精神层面。他做事很功利，总是想着怎么能最快赚钱。功利心太重的人很难真正享受生活。一事无成，没有完成任何事情，形容人没有成就。他工作了10年，却觉得自己一事无成。他年轻时没有好好学习，现在感觉自己一事无成。发泄，把内心的情绪或压力释放出来，通常指负面情绪的表达，如愤怒、烦恼等。他生气的时候喜欢大声叫喊来发泄。有些人通过运动来发泄压力。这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和分享给其他需要学习中文的朋友。非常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